为了结婚或者婚友，在这边大家结婚嘛，拢大家。加油！加油！从我们的老婆、女友，是咱赢上大的对不对？咱大家听咱的蔡英文来加油，对不对？咱说了，蔡英文动，蔡英文动，蔡英文动，各位咱大家要支持咱，咱准备赢，对不对？咱准备赢，看对不？咱要拍赢，对不？最后对抗的时间，咱淡水大赢，也是赢去大赢无。多谢。咱淡水三支，咱的现场，搁招问咱现场的咱的乡亲时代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你好，谢谢。你不是来听我讲话，还是你要讲我听？咱我一礼拜就要投票啊，后礼拜拜六咱就要投票啊。我会记得6月初，我讲我要来咱的新北市选咱第1届直辖市的市长的时阵，我的宣布嘛是咧咱淡水宣布的。即马，咱即马搁一礼拜，我搁转来，因为我要伫咱淡水、咱招门、咱三支、咱的乡亲时代，甲我加持啦，好无？若有你的加持，咱一定会赢，而且会赢得很漂亮，大家讲对毋对？这届的选举选到即马，还是紧绷，不过我有信心，只要我们在这里再拼一下。咱就过关啦！要拼无？咱再搁拼一下，咱就过关啦！我们一定会赢得很漂亮，赢得很团结。我们一定会赢得很有信心，而且我们会赢得非常的期待，咱有一个好的未来。所以这届，咱阮6月初开始到即马，咱的竞选。差不多是将近6个月啊！这将近6个月以来，我行过咱即马的台北县，将来的新北市，足侪的所在。每一个所在我拢去几落摆。咧淡水这啊，我看来有1、20摆啊，有无？应该是有哦。谢谢啊！前几天咧3支。咱咧招门，咱咧扫街的时阵，用车咧扫街的时候落大雨，咱嘛哩南雨南啊拢全是吼，我已经南雨南1礼拜啊咧吼。阮金山万里开始南雨，咱三支招门嘛南雨，咱去每一个所在拢南雨。选举刚开始的时阵，我的幕僚去甲我讲主席你是天公囝，啥我是天公囝，伊讲我每日要讲话的时阵。都无落雨啊啦，吼！不过即届咧扫街的时阵拢落雨，我下晡咧淡水咧扫街嘛落雨，嘛落啊足大的呢。不过我感觉讲，我安尼南雨南1礼拜，扫街的时阵南雨，晚上演讲的时阵嘛南雨，大家看我即马有没有比较强壮一点？甲6个月以前比，我即摆是有较粗勇，真是有较好无？这选举是一个好物件，我即摆台湾话嘛讲较好啊，对无？这个是人民的力量，人民会改变政治人物，因为政治人物要符合人民的期待，大家讲对毋对啊？要感谢咱的新北市，咱的好市民。这6个月以来，你们已经成功的改造蔡英文了啦，恭喜哦！恭喜你啊，恭喜我啦，吼！真的，
真的，我现在很想做新北市长，您一定爱我屌哎，好不好？这个选举，咱民进党在提名的时阵，咱就讲啊足清楚的，这个选举是治理能力的比较跟竞争。咱们用咱民进党从2008年咱败选之后再起，咱的新的民进党来面对咱这摆5都的选举，所以咱要用一个理性的态度来面对咱的台湾的民主。咱台湾的政治的竞争，所以咱咧提名的时阵，咱把咱规个党最好的候选人都推上台面，所以咱5都的候选人都是咱民进党的一时之选，大家讲对啊唔对啊？尤其是咱的新北市上重要，所以主席家己来选啦啊，咱嘛强调讲。咱民进党在这2、3年开始发展的10年政纲，内底足多的精神，咱嘛爱落实在咱的5都的治理。所以咱的5都的候选人的政见，嘛是甲咱的10年政纲内底足重要的精神，拢是有相符合的。咱爱照顾弱势，咱爱对于咱的中下阶层要特别的照顾。咱爱建立地方产业，咱来创造就业机会，给咱的人民。啊，咱要创造一个公平的社会，给咱的社会贫富差距不要那么大，给咱的社会大家感觉讲，拢有人咧甲咱照顾。啊，咱做市长的人，上重要一个代志就是讲，咱爱给咱的市民感觉讲，伊有需要人帮忙的时阵，就有人甲帮忙。啊，伊需要有人互依靠的时阵，啊嘛有人互依靠。啊，这个就是市长要做的代志，就是讲咱的市民需要的时候，市长永远在那里。这就是咱的市长，这就是咱期待的市长，大家讲对唔对啊？所以，这个选举以来，咱诉诸咱的理性，诉诸咱的政见，诉诸咱的愿景。啊，不管讲国民党安怎来刺激我们，怎么样来骂我们，怎么样来挑衅我们？你有看过讲，咱5个候选人有咧生气无？咱5个候选人拢无咧生气啊！我们的候选人都稳扎稳打，因为咱知影讲，咱的候选人的条件比咱的对手较好，大家讲对啊唔对啊？啊，咱的治理的能力，咱的治理的记录，咱的治理的政绩。都比对方还要好，大家讲对啊，对啊。所以这个咱的5号选举，咱对咱的候选人有信心，对咱的理念有信心，对咱的政见有信心，啊，对咱的选民嘛有信心啊，对不？啊，咱的选民这个要展现咱的现代民主社会里面的选民应该要做的思考。咱们选理性的政党，咱们讲我们要选那个不搞对抗的政党。我们要选那个有政见、有理想、有理念的政党来讲对啊，唔对啊？所以，这个选举，咱即马看国民党是安怎咧选？这几个礼拜以来，我咧想讲国民党选来选去，敢若几步尔。第一就是开记者会骂人，好；第二就是开记者会说要去告人，好。啊，第三就是讲要去游行啦。啊，选来选去，敢若这3步尔。啊，咱想看觅，阮2008年，咱甲政权交互国民党，伊有行政权，啊，立法院也掌握了2/3以上的席次哦。啊，这个政党是不是完全执政？是不是啊？啊，为什么执政到现在变成好像是一个完全的失望？啊，这个款的政党是不是到了要选举的时阵，咱就要检验它了，对不？啊，咱看这届美国的选举，这个民主党的奥巴马总统，伊上台的时阵，美国的人民叫伊期待足深的，希望讲也使改善因的经济，让人民过好一点的生活。啊，不过因的选民失望，
所以因的选民失望，所以他们就反映在因的选票呀。所以这个咱就看美国其中的选举，选民就表达得很清楚，讲他们对政府是失望。啊，这就是民主社会，你若对政府不满意，咱就用选票来告诉政府，这是咱的民主的意义，就是讲每一个人都可以给政府打分数，每一个人都有权利表达他的意见，啊，伊的意见的表达就是投票，所以这个咱是不是要用投票来表达我们的意见？大家讲对不对啊？这是一个最重要的民主的过程，咱的选票要反映出来我们对执政党的失望。大家想看卖，我2008年以来，咱已经连续22个月，咱的失业率超过5%，这是咱有统计历史以来最长的失业率超过5%的时阵，破纪录。咱今嘛在贫穷线以下的人有11万户，11万户不是11万人哦。咱今嘛缴不出营养午餐的学童有偌侪人？有29万人。今嘛咧读书的还是毕业的学生，还没有缴清他们的就学贷款的，拢总80几万人。所有的金额加起来1700个，是不是足侪钱的？咱的少年人一出社会就开始负债啊！一出社会，伊就找无工课啊，又负债，搁找无工课，有的搁找有工课，不过薪水是很少的，是22K。咱的少年人不敢结婚，咱的少年人就算是结婚了，也不敢生小孩。为什么？因为工作没有保障，收入没有保障。咱的社会看不到未来，看不到将来。这个换的执政党是不是是一个完全执政的执政党？让咱完全会失望。大家讲对不对啊？对不对啊？这个政党还是有一个咱来讲一个代志。